大家好，在说明个人想法与做法之前呢，先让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个可能的相关成效，但这只是个人觉得合理哈，可行，而且呢，可能有高度相关的推理。首先来看一下呢，日前将这大叶浮萍啊，直接堆放在这百日草旁的效果哈，这要观察的角度实在太多了。首先呢，可从叶面观看哈，叶面呢它油量饱满，怀疑呢有大量的氮肥啊。但从其主茎可以长到这么粗哈，怀疑呢它也有大量的钾肥啊。至于呢花的大小跟饱满度呢也相当好哈，直观上这样就凑齐了三大基本养分哈，氮、磷、钾。另外在一旁呢，本来是要做降低长草的实验，将草拔除干净后呢，在上方简易铺设一些氮瓶，透过覆盖的效果呢，来降低长草的机会。这是试图呢，想把中药渣换掉的方法。不过意外来的哈，看到这原本土壤容易硬化的较高位置上呢，开始出现了盐分了，而经由日照曝晒后的大瓶呢，在缺乏水源下呢，很快速的就进入自动分解。看到了这样疏松的土壤呢，当然你看到了许多契机哈。于是呢，把上方的杂草除尽后呢，直接进行进一步的实验。环绕水池里养的大瓶呢，本来的一个重要目的是避免水里的日照过强哈，当水温升高，然后降低含氧量以后呢，更会产生大量的青苔啊。而这大瓶繁殖的过程呢，会从它的底根哈不断的进行分裂，长出新的大瓶啊，且生长速度极快哈，适度的清理呢，还可以让它长得更好啊。毕竟有限的空间下已经压抑到它长大的动能，不过呢它还是会不断的繁殖啊，只是呢密集的大瓶呢它很难长大。当然若是不清理呢，原来的大瓶母生呢生长到一定程度以后，也是会 自己黄化，然后自行水解啊，变成养分啊。只是这样做呢，环绕水池呢，就感觉就是缺了一点那种流动感。而当初设想过哈，当整理到一定的程度后呢，水池里就可以引进合理的大肚鱼了。不过不是要做鱼菜共生啊，毕竟这已经是河水了。目前呢，也成功的让水哈不断的自动进行更替啊，达到活水效果。在捞起这些大瓶同时呢，先来介绍一下哈，为何这样做可做日晒草木灰。浮萍呢本身它含有高植物蛋白，高达约 45%， 黄豆呢则约有 36%。 当把浮萍磨干燥哈磨粉以后呢，高蛋白的含量呢更可拉高到 68%， 且还有大量的纤维质啊，因此呢，这有怎样超级食物的称号啊。而选用这大瓶替代浮萍的好处是呢，更方便收集捞起啊。就算植物蛋白或许没那么高啊，但也肯定呢有不少的含量啊。打个对折呢，也都还有 22.5% 啊。至于为何说呢，这样做呢极度可能呢可以当草木灰使用哈，因为没有仪器测量啊，只能靠理论背景哈，再加上观察法实测。草木灰的第一个用途呢，通常是当作钾肥使用嘛，而草木灰呢，就是利用燃烧木头或是杂草后呢所遗留的产物啊。至于为何会含有大量的
钾肥或稀有元素哈。这些木头呢或杂草在未经燃烧之前呢，本身就含有怎样氮磷钾元素了，但燃烧过程呢，氮这个元素它属于气字旁哈，会产生脱氮现象，因此呢，钾因为是金属元素啊，所以得以留存下来。钾的含量呢，自然就相对比较高啊，因此就会被拿来充当钾肥使用哈。再次强调呢，这些养分呢是本来就在木头或是杂草内的，并非因为燃烧哈而与空气中的物质进行反应后所留下来的。因此呢，如何将这些木头或是杂草呢转化成养分哈？作物的选择呢就非常重要啊。个人选择大坪的原因是，它的最大优势是当它离开水之后呢，就可以快速干化哈。加上日照呢，就很难在缺乏水源的土壤上呢又继续生存了。加上它繁殖的速度呢又相当快，且进行矿化的时间呢又相当短哈。在未经剧烈燃烧反应后呢，甚至怀疑呢这个高蛋白的特性哦，可能还会留下不少的氮肥啊。有影片开始的百日草叶片观察哈，它就是长得非常好啊，所以呢这样做很可能就是把它可以当成综合肥。有仪器测量的高手呢，欢迎测试后呢提供数据给大家参考。只是呢，现在生技公司呢，把它研究当人的食物哈。啊，现在这样做是让它走在更上端呢、啊，变成植物与土壤的养分呢、啊。到最后呢，又落入人的口中哦。人真的是很爱吃的动物。接着，因为看到土壤松化的效果哈，又在较外侧比较硬的土上呢。先将溪地做个转向啊，挖起的土呢就直接铺在原本的走道上，顺便可观察一下呢，这表土硬化下方呢土壤的湿度为何。铺上一层大坪后呢，想观察的是土壤表面的变化啊，是否能提供蚯蚓呢或是微生物遮阳的效果，进而呢产生松土的成效。另则继续观察啊，实际的降低衍生杂草的能力啊。对于不方便燃烧草木灰又想使用草木灰的观众朋友啊，也许这会是个不错的方法了。至于效果如何呢？包含我啊，也只能继续观看下去。谢谢收看。